天八月七日，王子豪一上班，赖淑芬拿了两套黑西装给他和梁一章。赖淑芬说，今天是创办人的告别式，一起去参加，先去换衣服，衬衫领带都换上。梁一章问，创办人死了吗？有100岁了吧？王子豪说，今天是创办人100岁的生日告别式，还没死。赖淑芬说，公告是说生日告别式，因为已经有好几年创办人没有办生日宴会了，别啰嗦了，快去换衣服，10分钟后出发。一楼大厅已经集合了很多人了，各部门都有派人参加，陆陆续续走路前往隔壁栋大楼的大型会议厅。这项联的二栋大楼都是 TMD 的，这栋是中区办公楼，隔壁栋是 TMD 总部，隔壁大楼前广场已经布置得十分盛大，各式花圈、花篮、政商名流的挽联沿着前往会场的走道挂满了几百幅。大厅正前方已放着创办人的巨幅相片，用白色花朵圈起来。进到会场之后，背景音乐重复播放着南无阿弥陀佛的音乐，各地的贵宾已经陆续就座了。赖淑芬带着王子豪和梁一章来到会场后方的大会议室里，说明今天的任务是引导献花，到时候会通知集合，并将在场等候的10名男生、10名女生一一说明大会流程及做了动作示范。林淑桦、刘玉佳也在这引导队伍里，20名男女分站左右两侧，重复着赖淑芬示范的动作，双手如何摆放，脚步如何彼此搭配，表情如何严肃，练习了大约30分钟。9点钟整，一台大型休旅车来到了广场前，林部长、尤部长和各部会的一级主管上前一字排开，后门打开，创办人汤姆的轮椅缓缓降下来，董事长夫人推着创办人的轮椅停在了众人前面。创办人看着整齐的队伍，回头对媳妇说，都是老面孔，对不对呀？很好，很好。随后汤姆夫人的轮椅由董事长推了出来，跟在创办人后面，一路缓慢地经过列队的主管。创办人还特别停在林部长前面说，很好，很好，辛苦了。两辆轮椅由董事长及董事长夫人一路推进了大厅。汤姆夫人看到大厅这巨幅的相片，要董事长停下来，董事长夫人见状也将汤姆轮椅靠在汤姆夫人旁边。汤姆伸手牵着老婆的手，汤姆夫人眼眶中泛着泪光，两人眼睛直直地看着这幅剧照，旁边的记者纷纷拍照。停留不久，夫人抽回了手，董事长推着轮椅四人继续往会场后方的大会议走去。创办人一路上看着挽联，看到了一幅用鲜红玫瑰花做成的巨型花圈，特意的看了署名，是南艺实业的王省贵致送的。汤姆回头对着董事长说，阿贵今天有来吗？看他约个时间来家里一起吃饭。董事长回答说，有来，阿爸你自己跟他说吧。创办人点了点头。会议室里负责这次大会的是 TMD 总裁，也是创办人的长孙，董事长的大儿子和相关人员已经就座，行销部林部长负责策划介绍，林部长也跟着走进会议室，秦科长、林妙姿、赖淑芬也跟在后面。每个人就座之后，总裁简单说明今天的行程之后，交给了林部长透过大荧幕介绍详细位置及动线之后，再由秦科长说明整个告别式的大致内容。花了大约30分钟之后，总裁宣布各就各位，与会人员安静地离开了会议室，只留下了汤姆夫妻及董事长夫妻。此时服务员进来，为每位人员送上了茶点，随后大门敲响，一位女服务员带了王省贵进来。王省贵一进来就快步单膝跪地，蹲在了汤姆的轮椅前面，双手握着汤姆的手说，贝公好久不见，精神越来越好了。转头也伸手去握着汤姆夫人的手说，阿婆领刚去令促假凤离冰好吗？汤姆夫人弯腰伸手拍拍王省贵的肩膀，笑着说，来来来，很久没来呀，随时都可以来。汤姆转头对儿子和媳妇说，把他们全家都请来。董事长接着说，阿贵的儿子上个月大学毕业了，也在公司里上班。汤姆夫人说，真好呀，阿贵你要好命啦。王省贵说，是董事长没嫌弃了，少年郎要多多磨练的。董事长接着说，阿爸
阿贵很臭屁，他儿子全校第一名毕业的，我怎敢嫌弃呀？我当做捡到宝了。董事长说完，五个人都哈哈大笑，气氛十分融洽。会场音乐响起了，各地的贵宾已经开始入场了。五人又聊了几分钟之后，服务员来请示准备就位了。王省贵也跟着宾客进到了会场。20位男女练习引导之后，包含王子豪及梁一章被分配到会场最后一排座位就坐，赖淑芬则去忙自己的事情了。一直等到了上午10点，背景音乐停了，王子豪远远看见父亲也来到了现场，坐在了第一排的位置，是一位服务员特地安排他坐的位置。座位大致上都坐满之后，灯光逐渐转暗，音乐声渐渐减低，聚光灯打在了司仪身上，司仪上台说话。感谢各界贵宾莅临，告别仪式开始。台上灯光完全转暗，台下贵宾一片寂静，音乐声响起，是其预唱的大悲咒。舞台上出来了13位穿着粉红色芭蕾舞衣的舞者，随着音乐翩翩起舞，配合着冷色灯光，庄严肃穆中带点凄美。开场舞结束后，灯光再度全暗，聚光灯再次照在司仪身上，司仪介绍，接下来是创办人生平介绍。舞台中央大布幕降下，播放着创办人从小时候的相片，大学时期、工作时期、家人合照的相片，也有影片剪辑，足足播放了10分钟，包括了旁白详细又精粹的介绍创办人100年的精彩人生。我要抱着你。王子豪看到创办人一生多彩多姿的过程，心中也想着如此丰富精彩的人生，夫复何求。影片看完后，接下来司仪介绍由现任总裁致宋词。总裁是一位40多岁的中年男子，将创办人一生的发明专利创作赞助的福利机构建立 TMD 公司，透过了大布幕的影像再次做了详细的介绍。紧接着由家属代表致祭文，是由现任的总工程师也是创办人的孙子上台致祭文。总工程师也是40多岁，同样身穿黑色西装，诵读祭文中充满了对创办人的不舍，几度声音哽咽，提起了他的阿公创办人平日对子孙叮咛及呵护，维系住整个家族凝聚的力量，让子孙们今世后世生活无余，并且建立经理人制度，让公司走向永续经营，也让子孙们可以世袭继承这企业的利润回馈。创办人常说，量入为出则不穷困，减少欲望则不贫苦。总工程师对口中的阿公充满了真情的感谢，也答应与会嘉宾会继续让家族多多行善积德，子孙永续昌旺，远离贫穷，绵延到永远。总工程师读完祭文，音乐声再次响起，是黄品源唱的《你怎么舍得我难过》。这首歌是创办人最喜欢的一首歌，以前办生日会时，创办人总是唱这一首歌，据说是当年唱给汤姆夫人听的。第一次办生日会时，董事长让汤姆唱了这首歌，之后每次的生日会都会找机会来唱这首歌，这首歌几乎成了创办人的代表作了。音乐一直播放着，配合着前方荧幕是以创办人的影片做背景，有的人已经跟着歌词唱起来了。最爱你的人是我，你怎么舍得我难过，对你付出了这么多，你却没有感动过。音乐慢慢结束，舞台又暗了，聚光再度灯亮起，从舞台后面的帷幕，董事长夫人推着轮椅缓缓走出，创办人汤姆就坐在轮椅上，全白的短发，穿着深蓝色的西装，神情仍显得幻彩，全场嘉宾都站了起来，响起了热烈的掌声。轮椅停在舞台的正中央，服务人原地上了麦克风，董事长夫人也跟着服务员一起退出，只留下创办人一人在台上。掌声一直持续的拍响，掌声渐渐热烈，十分热烈，拍得手都红了。创办人目光熠熠地环顾着台下的所有来宾，像是在享受大家的掌声。直到创办人举起手示意，掌声才渐渐消失。停了几秒，创办人将麦克风靠近嘴边，创办人苍老洪亮的声音说，我要死了，
我要在死之前再见你们一面，你们也想再见我一面，才会来到这里的，是不是呀？台下的人有些哭泣的声音，有人点头，有人大声说是，创办人继续说，今天是我100岁的生日，也是我的告别式，等我真的死了，你们不用再来一次了，因为我死之前就是这个老样子，死了之后也差不多是这个样子。台下有人笑了，有人继续感伤哭泣，创办人说，我创建了 TMD 公司，你们知道 TMD 真正的意思吗？都是猜的吧，我从来都没有说过，你们也不敢乱说，对吗？台下都静下来了，有的人面带微笑，创办人说，汤姆的，你们真是胆小，我还在想，怎么都没听人说起，也没人来问我，真是汤姆的不爽。台下有的人笑出声音了，创办人年纪大了，发音有些不准。他马的，汤姆的，听起来很像，这个 TMD 另一个含义是谐音念作汤姆的。创办人的英文名字是 Tom， Tomorrow 的前三个字母就是 Tom。 创办人停了一下，继续说，这50年来，汤姆的思维分析软体渐渐被人们所重视、重用、依赖，好人需要它，坏人害怕它。说实在，其实这套软体汤姆的就是铁口直断，就是圣米尔神啊，几千年来八字、塔罗、紫微斗数等等命理推断都是大数据统计分析而来的，是几千年先知先贤经验的累积。现在科技进步了，50年前世界上开始利用大数据来分析商机，用云端记忆来连接全球资讯。其实这套软体的出现是有一段丰富的过程的。我小时候帮打牌的长辈买烟、买槟榔赚走路钱。国中时我就学会用扑克牌算命。大学时期学会用紫微斗数算命。我也修习图书馆学，了解图书馆索引系统。我本身又是学习工业工程，对物料管理、统计、会计、程式语言都有修习。我在社团做的却是美工画匠。40岁之前，我工作不顺利，我也有跑去卖保险，理解人性对理财的真实需求。一场挫败之后，让我的一生像跑马灯一样，在我梦中一幕幕浮现。加以整理过后，这套分析软体逐步成型。创办人略加停顿，毕竟百岁高龄，大嗓门的说话已不容易，台下传来了掌声。掌声暂停之后，创办人继续说，汤姆的这套软体其实你们用的都是简易版的，最精确最完备的还在精进当中，我留给第三代的专属团队来开发了，我让总工程师来指挥，将全世界的人都掌握在这套软体的资料库中。台下有的笑声，有的嘘声，王子豪想着，这套软体就是自己最近正在研读学习的性向软体，原来它的功能这么强大，就像上帝一样，每个人的命运都由他掌握，也只有像创办人这么正直有德行的人，才能将这套软体走向正确的方向，为人类谋福祉。创办人停顿了一下，接着说，其实50年前我学佛就知道了老天爷的工作了，提供贝亚的工作是如何做到的，要有千里眼看透人世间每个角落，要有顺风耳听到天下每个人的声音，要有生死簿记录着每一个人的生老病死。我就在想，如果用电脑来做，可以做到提供别的工作吗？我等这一天等了50年了，我就想看看别人所期望的明日世界，是和平大同的世界，到底会不会到来？在我还活着的时候，我看到一部分了，我很高兴，
坏人明显变少了，人与人之间真的相亲相爱，没有心机。就是因为这套软体代替了老天爷的角色，维护了这个地区的秩序，让这个人世间变得像天堂一样的生活方式，让我活得很开心，有一点点不想死了。创办人说话到这里声音有些哽咽了，咳了二下，创办人继续说，汤姆的，几个月前我儿子跟我说，老爸，趁着还有力气说话的时候早点办一办吧。汤姆的，如果真的不能说话了，汤姆的，还不如早点去死算了。所以今天只好把大家都找来了，想再见到我这么说话应该是没有机会了。好了，该说的说完了，接下来是献花。我要走之前，你们要一个个靠近我一点，看清楚我的老样子，其实我对你们还是很好的，你们会记得我，想念我吗？会吗？台下所有人都大声说，会的，会的，会永远想念您的。创办人接着说，你们应该都知道了， TMD 就是汤姆的缩写，在上个世纪说这三个字会被新闻局消音的，汤姆的。汤姆眼中的泪光闪动着，摄影机将画面投射在大屏幕上，这慈悲的老人虽然满口的鼻语，却是真心感动了所有的人。台下已经有人开始在鼓动了，传来一阵阵的声音，汤姆，会永远想念 您汤姆，会永远想念 您越来越大声，越来越大声，持续了很久。创办人在台上频频向大家挥手，口中念着，谢谢谢谢谢谢你们。司仪比了手势，播放着南无阿弥陀佛的音乐，司仪大声宣布，来宾献花。会场座位灯光全部亮起，早已经只是在会场两侧待命的20名男女已经站好定位，左侧10位男生，右侧10位女生，穿着黑色西装的从礼堂的两侧走道一字排开，每人手中合十，拿着一朵粉红色的莲花，向舞台中央慢慢地走来。王子豪和梁一章也在男生的队伍之中，舞台的前面已经准备了一个很大的金色水盘，里面已经装了清水。一男一女走到舞台中央，向创办人鞠躬后，将手中的莲花丢入了水盘中，再沿着中央走到离开礼堂。台下的人都一一站起来，跟在队伍后面，每个人手中都被分到了一朵粉红色莲花，一一的向还活着的创办人鞠躬献花，再将莲花丢入水盘。500多人用了一个多小时才一一离开。创办人一直是坐在轮椅上的，声音还很洪亮，不停地说谢谢谢谢，还不时伸手和认识的好友握手致意。当所有的宾客都走了，只剩下20位男女及一些工作人员退到会场两侧，司仪说话了，家属献花。此时此刻背景音乐缓缓地播放是林忆莲演唱的至少还有你，是在创办人家里手机播放的那首歌。首先从舞台后方帷幕被推出来的轮椅是坐着汤姆夫人，已经98岁了，推着轮椅的是创办人的大儿子，董事长已经70多岁了。夫人她手中抱着一大束特别包装的莲花，轮椅被推到舞台中央，两个轮椅并排，夫人将手中的鲜花交给老公汤姆夫人说，欧巴，这首歌是你挑选的对吧？创办人伸手握了一下夫人的手，二人四目相对，创办人轻轻地说，嗯，欢喜吧。汤姆夫人看着汤姆微笑地点点头，一旁记者相机快速闪烁捕捉这甜蜜温馨的画面。80年的姻缘，董事长在身后也笑着说，阿爸话头紧了。紧接着从帷幕后面许多的亲人都一一靠过来，财务长、总裁、总工程师、孙子、曾孙子，还有姻亲，有40多人，每人手中都拿着粉红色莲花。一长幼站好位置，台前的摄影机已经就定位了，是拍全家福大合照。音乐声已经停了，司仪大声宣布，
全家福。大家请面对前面的摄影机，别被挡住了。摄影师调整好每个人的位置，向司仪比了个 OK 的手势，司仪说要拍照了，大家跟着我念 A B C。 司仪说很好，再一张，回答我，西瓜甜不甜？全家一起回答甜。司仪再问，回答我，满不满意？全家一起回答满意。司仪再问，回答我，开不开心？全家一起回答开心。这时创办人转头大声对着司仪说，他母的，我都要死了，你还开心个头呀。汤姆夫人要儿子将轮椅推到司仪旁边，挥手要司仪低头靠过来，司仪照做了。夫人用手敲了司仪的头，说开心个头呀，欧北来。司仪一手摸着头，一手拿着麦克风宣布李成。创办人家族一行人下了舞台，将手中的鲜花交给了站在两侧的服务人员，随后都跟着创办人的轮椅一起走到了会场外面，同样的一级主管排成了一排，列队欢送创办人及家属搭上了准备好的一台大巴士和几台高级休旅车，到知名餐厅去和创办人生日聚餐了。王子豪和梁一章回到了人事部办公室，将这套黑西装换下来，同样包好交给赖淑芬。赖淑芬说，王子豪，你真不懂规矩耶，从告别式拿回来的东西怎么可以转交给别人呢，不礼貌。这套西装是你的了，你爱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吧。梁一章听到也觉得有道理，说听长辈说，最好洗干净再带回家比较好。王子豪，我们先送去洗衣服好了。这时候已经是午休时间了，王子豪和梁一章二人将衣服送去洗衣部后，一起去一号餐厅吃饭。到了餐厅，看到会计部林淑桦一个人低头吃着饭，两人拿了饭菜后一起坐在林淑桦的对面。林淑桦抬头看到坐在正前方梁一章和旁边的王子豪，对着王子豪问，好久不见，最近好吗？梁一章抢先回答，一日不见如隔三秋，今天不太好，创办人快要死了，感觉不太好。林淑桦说，创办人真的很了不起，活了一百岁，对生死还这么看得开。梁一章说，我就很放不开了，我一来上班第一次领到月薪，父母就要我先买保险了。林淑桦说，合理呀，才刚开始赚钱，总是不想一出事就花光积蓄吧，把辛苦赚来的钱给医院赚走了呀。王子豪说，公司的团体保险有很多选择的，应该够了。梁一章说，哟，说的真是轻松，吃饭吧，待会我详细告诉你。王子豪从一出生，父母早就已经规划好了保险项目，到了23岁，许多保障都已备足，只要定期缴纳保费即可。而且他是独子，有足够的财产继承可以终老，不像梁一章，出了社会才开始为自己买保险，还要考虑到退休后的开销。三个人聊到休息时间结束，才又回到各自的办公室。听到这里的观众，请记得按赞加订阅哟。